来看一下今天的外汇精选内容。一、费希尔警告通胀可能加速回升，美元小幅回升。二、加拿大央行鸽位不足，十月前降息机会不大。三、离岸人民币徘徊于 6.50 附近，外储数据稳定情绪。大家好，今天是3月8日星期二，欢迎回到新一期的外汇行业。美联储副主席费希尔周一在全美商业经济协会年度经济政策会议的午餐会上发表讲话称，有迹象表明美国通胀或正加速回升。不过费希尔并没有就美联储今年是否可能加息予以置评。美联储去年12月表示今年将继续加息，然而许多投资者对此持有怀疑的态度。不过近期有迹象表明美国就业市场表现强劲，且通胀小幅回升，令九月加息预期受到提振。此外，费希尔还表示，当前美国处于充分就业的边缘，就业市场收紧历来会导致物价快速增长。受费希尔及布雷纳德言论提振，美元指数自低位小幅反弹。野村证券认为，加拿大央行在今年十月份的议息例会前都不太可能会调整利率，因为需要相当长的时间去观察以及评估增加政府刺激开支后对经济的影响。该机构表示，加拿大联邦政府将于本月22日公布新一年的财政预算案，并暗示会引入更多有时效的刺激开支措施。不过相关措施在六月份之前恐怕还难以对经济产生影响。在产生可以反映出对变化所带来的经济数据之前，起码还得需要额外的2个月时间。因此预期加拿大央行在10月之前宣布降息的机会不大。该策略师还提到，美元对加元在 1.3300 心理关口水平以及200天移动平均线附近有较强的支撑。有意持有加元者可待短线反弹后再择机建仓。北京时间3月8日3:36，美元对加元报 1.329092。周一纽约时段，离岸人民币走强至 6.5060 附近。在交投继续清淡的背景下，好于预期的二月外储数据加强了即期市场的稳定。驻伦敦的不具名交易员称，周一是2016年以来最清淡的交易日之一，在人民币交易量报170亿美元，低于2016年以来的日均值188亿美元。与此同时，麦格里在报告中表示，若考虑到外汇估值调整，二月外储实际降幅为400亿美元，要高于公布的286亿美元。外储降幅缩窄是人民币中间价波动性放缓，打击外汇投机行为，当局向市场传达无意人民币进一步贬值的结果。本节目由杜高斯贝出品，感谢您的收看。